绍一首非常优美的华尔兹舞曲，前奏是8个3拍，本舞有16个3拍，它只转2个方位，但是在舞序上它有一些安排，在做第1回、第2回、第4回跟第6回的时候，我们要加2个3拍的间奏。以上就是它的舞序安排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先来做本舞16个3拍的舞步示范分解。第1小节，左脚往左斜前，前走2步回重心，1、2、3。第2小节，右脚退走2步回正侧踏，2、2、3。第3小节，左脚做前交叉步，3、2、3。第4小节，右脚侧踏，左脚做前纽约，4、2、3。第5小节，左脚要左转回9点钟方向踏，然后右脚前踏，再左后270度勾转，5、2、3。第6小节再重复一遍，6、2、3。第7小节，左脚侧踏，右脚收回换脚，7、2、3。第8小节，左脚做前交叉步，8、2、3。第9小节，右脚侧踏，左脚右斜前微蹲回重心，9、2、3。第10小节重复第9小节动作，左脚再做一次，10、2、3。第11小节，右脚右转回3点钟方向踏，再右后转90度，左脚抬，然后左脚后踏，11、2、3。第12小节，换右脚后踏，左脚收勾，再做前踏，12、2、3。13、14小节，做交叉的大华尔兹步，13、2、3、14、2、3。第15小节，右脚做前交叉步，16、2、3。第16小节，左脚侧踏，右脚滑收以后换脚，16、2、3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16个3拍的本舞舞步示范分解。那我们知道它有间奏，有2个3拍的间奏，我们现在就来做间奏的部分。好，我们要接间奏的时候，我们的16小节就不需要换脚，直接踏收就好了。16、2、3。好，我们要接间奏，换右脚侧踏，左脚滑收，1、2、3。好，第2小节，换左脚侧踏，右脚滑收以后换脚，2、2、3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这个就是我们间奏的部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把2方位的舞序做串联。那我们这个舞曲它的音乐并不很长，只做了6回，所以我们今天把所有的舞序都做一次的串联哦，大家一起加油喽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9、2、3、10、2、3、11、2、3、12、2、3、13、2、3、14、2、3、15、2、3、16，接间奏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。
14、2、3、15、2、3、16，接间奏然后做 ending pose。以上就是我们所有舞序的一个串联。那这一首音乐非常轻快，非常好听，但是要记得哦，第一回、第二回、第四回、第六回都要加2个3拍的间奏，也就是说第3回、第5回不加而已。那这个第3回跟第5回面对的都是6点钟方向，这样子可能会比较好记哦。希望大家会喜欢。